等到你们了。上当了！快跑，快跑！出什么事了？有几个小贼想要杀那个人灭口，急，你留下来，以防万一。他们来了！哼，果然被赶到村外来了，不必考虑无辜村民的安危，对我们大为有利。投降吧！明主，明主，请您杀了这群邪恶之人，拯救您虔诚的信徒。我明白了，我们被他们抛弃了。姓高的让孟城来报信，自己早跑了。接着孟城说，去追逃跑的人生，也没再回来。现在那人又让我们……天罚！灭圣宗的人必当受天罚。献了那么多人生，我们早已没有退路了。明主，请您收下我们的灵魂。明主，护佑！明主，护佑！不要！权益身亡。现在已经打草惊蛇，要是村里还有几魂邪教的余党，就不好办了。你说，我们村里真的有驱使妖兽害人的人？不可能！土勒科拜，我的孩子！这不是土勒科拜和他的朋友吗？扁大夫似乎有话对我们说。怎么了？你们不是把坏人干掉了吗？我本只想抓住他们的，却把他们逼死了。我害死人了。居公子，方才若是被他们逃脱，日后还不知会有多少无辜之人受害。我们方才所为，其实是救了更多的人。我知道了，我缓一缓。石方，你好奇怪，他们死了就死了，你难过，他们也不会活过来啊。再说他们还是……急。月姑娘，即便邪教徒罪该万死，我们也不该就此失了对生命的敬畏之心。对对。对了，扁大夫，你叫我们干什么？你们救的那个人醒了，他叫朗墨，说自己是被启魂圣宗所诱捕，一同被抓的还有数人。快去看看！站住！你们害死我们的族人，想去哪里？是你们的亲人朋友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居公子，我们不曾做错，不要道歉。围住他们，别让他们跑了！你们回村再叫人来。明姑娘，那几人勾结妖物，死有余辜，他们还来问罪，以为我不敢出手吗？
贤金前辈。什么？今朝，我们也要打吗？大叔，您听我说，我们来这儿其实是因为得知这里可能有起魂邪教的据点。来的路上，我们怀疑这附近杀人的妖兽可能是受人指使。现在看来，确实就是这几个人干的。你是说，他们该死？不，我们本来只是想把他们引出来抓住，但没想到他们发现跑不掉后，竟然自尽了。岳兄不必再说，此事由我主导，没能阻止他们自尽是我的过失。诸位的悲伤愤怒，我愿一人承担。只是我们刚刚得知，还有数人被邪教所捕，生死不明。请诸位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们先去救人。你们就是救我的大侠吧？求你们了，快去救人呐！你怎么自己出来了？不要紧吧？我没事。你再不来说明情况，大侠们可要自身难保了。我是从莽晚寨来银辉堡做生意的，在那遇见起魂圣宗的人，他们见我是独自一人，就把我迷昏抓了起来。跟我一样被抓的还有好几个人，他们一直喂我们迷药，只有吃饭喝水的时候把我们弄醒一会儿。后来，他们把我们带了出来，也不知要送去哪里。我以前学过点巫术，懂点解毒之法，这才保住清醒，趁夜逃了出来。跑了大半夜，忽然来了一群妖兽追我，我拼命想甩掉他们，后来晕了过去，等醒来时，就在这村子里了。我现在没事了，可是其他人还不知道怎么样。大侠，快去救他们吧！人命关天啊，大叔！老莫，你来看看，这几人中可有你认识的？这几个人我认得，他们是押运的人，我死都忘不了。说起来，他们好像经常去银辉堡，每次都是在半夜时回来。有次我看见他们往屋里搬麻袋，那大小倒像是人。我带你们去查土勒科拜的房子，我们乌孙部的人有血必还，可是也不会让刀沾上无辜人的血。多谢。如果发现是我们误杀了无辜之人，我骆昭言必以死谢罪。他们竟然弄出了一个密室！这就是我看见的那个密室。他们还活着吗？快去叫扁大夫！这个气味，他们一连多日被喂食极重的迷药，身体十分虚弱，不过并无其他问题。太好了。
仙女救我！周珠，没事了，我们得救了。各位英雄，你们的救命之恩，我们一辈子都不会忘记。啊，我也不算什么英雄了。原来当英雄是这种感觉啊！幸好你们都平安无事。我们被带来那天，这里原本关着的2人就被带了出去，说是献给明主。唉，那几个邪教徒的形貌，几位可还记得？我死都忘不了。有一个乌孙部的人。稳妥起见，稍后还请几位去辨认一下歹人的尸身，看是否有漏网之鱼。另外，不知几位身体情况如何？如果支撑得住，明天我就送你们回家。回家？撑得住，我们一定撑得住。对了，大叔，能否请您找间房子，再找些食物，让他们先好好休息一晚，一切花费都由我骆家承担。这是我们该做的。前2年，图勒克拜就信了启魂圣宗，可是从没在村里闹过事，只不过是人变得有些奇怪。没想到他会做出这种事。骆家主，我们乌孙部欠你们的，有什么我们能做的，你尽管说。那几个小子该偿命，谁敢报仇，我先打断他的手。乌孙部慷慨豪情，骆昭言佩服。跟我来吧。明姑娘，居兄，我们再仔细搜查一下这个密室吧。银辉堡那儿的邪教分舵福金堂里有不少机关，我想这里可能也有。解机关我还是行的。那我先和扁大夫去安置好他们，稍后回来。小秀儿，这是什么？迷魂草，提炼安魂药剂之用。我们在福金堂也发现过这种草药，看来邪教的迷药就是用这种草做的。虽然很淡，可扁落环的身上也带有这种草药的气味。你是说，迷魂草气味极淡，若非沾染新鲜汁液，很难带上它的气味。况且，也从未听说西域长有这种药草。七，昨晚扁落环有没有什么不对劲的举动？没有。可他不是帮我们救了朗墨他们吗？邪教的人死前说了句很有意思的话，那人又让我们……原来是这样。我们攻进福金堂时，发现邪教的人早就准备离开银辉堡了，这里的邪教说不定也正在准备离开。可我们却在他们撤离前找上了这里，扁落环只好弃卒保车。确有此可能。会不会是巧合啊？冤枉人总归不好。那我们就装作什么都不知道，再观察他一阵，也免得他被逼急了狗急跳墙。小昭言心里的事都写在脸上，可别被人识破了呀。我也担心自己藏不住。居兄，你放心，没人会注意你的。啊，还不如担心我露馅呢。好了，我们先搜查一下这密室吧。昨夜看到的就是这个箱子。你们来看，这个箱子看起来挺特别，是不是里面装了什么要紧的东西？我来。
哎，这机关做得不错啊。锁我打开了，可这箱体内还有几处机关，好像还连接到了四周墙壁上。如果不先把它们解除就打开箱子的话，会怎样？可能会射出暗器，也可能引发爆炸。你们躲好。月公子，这太莽撞了。啊，对，等我研究1、2天就能打开了。你们看我像不要命的人吗？大家小心些，我数3、2、1就开了。小心！不行，剑上毒性太过猛烈，我无力解除。不过这毒……今朝，我保护你了。月琪，琪，你给我睁开眼睛！你要是敢死，我就追你到阴曹地府，听见没有？你一定有办法，快给其解毒！扁大夫，请解毒吧。琪，情况暂时稳住了，快把他带回我的住处。怎么回事？朔玄姑娘，月姑娘中了邪教的毒了。啊！哼！大夫，怎么样？明天应该就没事了。应该。其实为了救你才中的毒，他要是有什么事，我就杀了你。相信我，我也绝不愿意他有事。我们走吧，让月姑娘好好休养。那，月兄，我们先出去了。月公子，她真是你妹妹吗？你的反应不像是一般兄长。关你什么事？确实与我无关，只是不知月姑娘心中是如何看待你们之间的关系呢？我从来没说过琪是我妹妹。琪，明姑娘，贤清前辈呢？洛家主，师叔他一向心无挂碍，随心所欲，你不必为他挂心。小秀儿，你幼时哭得像个花猫的样子，
我依旧牢记在心，怎能说我万事不入心？方才那个箱子我拿了过来，你们要看吗？只顾着担心月姑娘，险些忘了此事。我们去借住的地方细看吧。扁大夫，你不如也随我们来看看，打发时间如何？好啊。还以为锁在那么危险的机关箱里应该是什么稀奇物件，结果不过是普通财物。邪教搜刮了这么多钱财，不知害了多少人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这石头是做什么用的？罗家主，您在这儿吗？几位有什么事吗？罗家主，听大叔说，刚才你们有位同伴受伤昏迷了，那我们明天还能出发吗？这，扁大夫，月姑娘明天应该能够苏醒，但还是不宜劳累奔波。罗家主，我们也知道自己这么说不近人情，可是我们都想早点回家。这，罗家主，就由我们乌孙部送他们去迎辉堡吧，多少也算做点补偿，我们心里也能好受些。那就拜托您了。啊，那太谢谢你们了。啊，还有，我们现在身无分文，骆家主您能不能借我们点路费？我回家后一定会还的。是啊，骆家主，我们也是没有办法。您的大恩大德，我们一定会还的，求求您了。啊，我此次来是为了清剿邪教，并未带多少钱财。这样吧，我们找到了一些邪教搜刮来的财宝，你们就取一些全充路费吧，这边我会补上。谢谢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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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。这珠子真漂亮，玉香一定会很喜欢。今天辛苦大家了，此地的邪教应都已伏诛，大家好好休息2日，等月姑娘好转，我们就回骆家。我去村里逛逛。对了，卞大夫，这2天也劳烦了你不少，不如随我们到骆家做客如何？啊，对，扁大夫切莫推辞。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小秀儿，小月所中之毒，你当真无法可解，还是？师叔，我不过是个寻常人，还难以如你一般，瞬间想出那种以他人性命来试探扁落环身份的方法。明姑娘，你说什么？啊，骆家主，事情是如此。事关一人清白，你们确定扁落环
与邪教有关。之前还只是半信半疑，但方才月姑娘所中剧毒，我虽无解法，却可肯定其药性与此前教徒自尽所用的相同。扁络环有其解药，结果不言而喻。我明白了，便依你们的计划行事。不过，幸亏他是邪教的人，不然没有解药，月姑娘可就危险了。有师叔在，骆家主大可不必担心。那我先出去散步了。贤清前辈精通医术，你猜？此处发生之事已告知埋名，暂且可以放心。不知其他人如何了。小赵岩，还不休息？哼，莫非是嫌我们三人同住一屋太过拥挤，想和小秀儿同住？前辈不要说笑。竟然如此淡定啊！君上，您就只惦着他。七，君上，现在看来，只要多花些日子，他自然能缓过来。您的力量十分宝贵，何必浪费来为他驱毒？硕玄，吾当如何行事，无需你智慧。我又做梦了，他们没事就好。虽说硕玄近日确有失误，之前命他检查其的情况，他却因怯热贪水而露了行迹。此次为防他们对其有异常举动，令他赶来落日部，却又未能保其周全。不过，祝宇，你方才可有些过分喽？吾并未下杀手，即便是你1/10的力量，世间也无几人可以承受。他不该多言。你应也意识到了吧？数月之前，你还不会因他出言无忌，便对他出手。吾会尽力克制。唉，水月蒙尘，尽由我等而起。我会为你拖延到最后一刻，不让那个结局发生。吾早有觉悟。灵叶，终无一生只能见到他的睡颜吗？吾心中如今所感，似是人间名为不甘之情绪。不，我相信你们的缘分不止于此。
今朝，我怎么睡着了？琪，你醒了。我渴。饿吗？今朝，我好难受，浑身都痛。好了，不哭。刚才还没事呢，怎么一下又哭起来了？一醒过来就很痛，可是你睡着时，我哭你也听不见啊。真是小孩脾气。好了，不疼不疼啊。我会忍的。乖，你呀，前天晚上我看见开机关箱子的情景时，就告诉过你小心飞剑，你自己躲开就完了，干嘛还帮姓扁的挡箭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觉得他的感觉跟今朝你有点像，是很重要的人，不能让他中箭。哪里像了？我就是我，不许跟别人混为一谈，听见没有？哦。要是我看见的包括这一幕就好了，提前叫你不要出手，就不用受这些罪。可是，今朝那样的话，他不就中箭死了吗？你以前都跟我说，生命是很宝贵的东西，只有一次。虽然一般的闲事咱们别管，遇见要命的事还是要管的呀。今天昭言他们也说，就算是坏人的生命，也不应该轻视。我是个自私的人，对我来说，你的命就是最重要的。要是救别人会伤了你，那就让他去死好了。那我也很自私，觉得今朝的命是最重要的。确实与我无关，只是不知月姑娘心中是如何看待你们之间的关系呢？琪，对你来说，我是什么人？你是今朝啊？不是，我是说，你是把我当成哥哥，还是别的什么？就是今朝啊。怎么了？你这样的傻瓜，我还期待你能说出什么惊人的话呢。算了，不是哥哥就好。今朝你好奇怪。那是什么？今朝你快看，真漂亮，好像星星一样。是啊。阿曼卓勒大叔他们已经准备好出发了，我们去送一程吧。朔玄姑娘，昨天在村里都没有找到她，还以为她已经离开了。太好了，等下去跟她打个招呼吧。骆家主，真的谢谢你们的救命之恩呐！分内之事，大叔，麻烦你了。这是我们欠他们的。一路顺风。既然此间事已了，骆家主，我也告辞了。这么急？贤卿前辈和居兄也一道离开吗？
我还想招待几位去洛家做客呢。小昭言盛情相邀，我自然要去。我想再多留几天，回了中原，不知道还能不能再见到朔玄姑娘。我习惯一个人行动，便不麻烦洛家主了。如此，那就不多送了。我去探视下月姑娘的情况。明姑娘，祝你一路顺风。啊，我那个去村里逛逛。真是些有趣的人。你接近洛昭言，究竟是为了取回你的东西，还是为了有趣？有什么所谓？朔玄姑娘是来探望月姑娘的吗？月兄，月姑娘怎样了？昨晚醒过一次，喝了点水又睡着了，应该是没事了。那就好。朔玄姑娘要走了吗？这个鬼地方，又干又热，留在这儿干嘛？姑娘，能不能借一步说话？没空。姑娘，等等。你觉得你拦得住我？妖气！两位，有话好说。朔玄姑娘，你好像对我家琪特别在意，到底是为什么？我就不想说。你为什么不肯说？琪现在不过15、16岁的模样，我遇见她是在3年前。要是你和她之间有瓜葛，那起码是3年前的事。那时她只是个小丫头，能和你有什么过节？难道是跟她父母有关？你这么爱猜，自己猜去啊！要不是因为他，君上也不会对我……哼！小鬼，不知道打狗要看主人面吗？好吧，打主人也得先看狗啊！不许打今朝！你们就这些本事？我的怒火不止如此，就看你是否承受得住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朔玄姑娘，你没事吧？10步。我，屈堂主，你同这妖物熟识吗？妖物？切，见我是妖就要杀，自己不也养了一只走狗？不让我动那2个人，那我杀别的人总没关系吧？起！起！都住手！朔玄有那个奇怪的水泡护身，情况对明姑娘不利，我们还是先想办法抓住朔玄再说。一群没用的家伙！啊！你做什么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可是，没劲。啊！讨厌的家伙！不许走！明姑娘。洛家主，明秀告辞了。好的。疼吗？觉得自己保护了心上人，虽说为此挨了小秀儿的打，心中却颇为自得。没有。
双方剑拔弩张之际，你冒死帮他扰敌，想必那个硕玄会对你青睐有加呀。怎么了？他刚才手上拿的那个东西，我有种很熟悉的感觉。看来他果然跟你的过去有关。可恶，就这么让他跑了。先回去休息。我做错了吗？可是就算硕玄姑娘是妖，她也还没做坏事啊。居兄，临阵内乱是大忌，等岳兄他们心平气和一些，去道个歉吧。嗯。岳兄刚才那句“遇见骑士在3年前”是何意？不劳您远送了。是叔，他的妖气再淡，瞒得过我，也瞒不过同是妖的你吧？楠楠，戾气别太重，否则韩江兄可会担心自责。你别向师父告状不就好了？还有，不许叫我楠楠。